这个户型，对，其他的2个户型呢是1层半，就是主卧全部都在1层，跟这个 fairway 特别相似。然后呢，另外的半层呢有一个 loft， 然后再送一个 bonus 的 bedroom。所以现在只有这2个有样板。对，只有这2个有样板，其他2个呢跟这个非常像，是一个1层半的房子。那这个的 ceiling 还会比那个楼下高，是吧？对。木材，对，我们的所有的就是走的管线 wire，然后所有的灯，这些我们都不怕展示的，所以每一栋透的房子还可以看到 downtown。对啊，在那还高楼就是 downtown 啊，还可以看到 San Gabriel Mountain。对啊，全部都可以看得到。哇，现在也可以看到。对啊，现在也可以看得到。这个是25000块的 social， 对 social membership， 对，这是 basic level 的 social， 然后还可以加15到20万做高尔夫的 membership， 这个就比较适合男生，如果他天天打球的话。对。然后这个门是传统的大拉门，所以说不会遮挡你任何视线，直接看墙有门的。如果你想要更有私密感的话。对。不过 option 是可以 glass door。对 ，option 是可以 glass door， 然后这边呢也。其实普通的话，做一个 social 的 membership 就好，基本上买在这里做一个 social membership 25000块。social membership 也可以偶尔可以去。对，1年可以打5到6次好像。哦。这个是正景，然后呢，我侧山的话会有侧景，还有一种景色呢，就是直接对着高尔夫球场的景色。就是 golf course view。对。这个就是连地基还都没打之前的样子。对，因为这个的房子的话，全部都是基本上是靠你自己来定制的。是，对，所以里面很多 option 都是可以选的。appliance 像那个炉头什么都可以升级的。对，都是可以选。然后阳台2层的阳台，这些全部都是可以选的，可以升级的。对。然后像楼下那个大拉门呢，是那个是 basic 吗？拉门有 basic， 然后你也可以升级，升得更高、更长。这边可以看到一点点晚上万家灯火的景色，然后正对面就是高尔夫球场。就是可以看到那个 Hollywood sign。这里没有海景，但是其实你可以闻到有一点点海的味道。You can smell it。那一排的房子大概都应该在500万左右。那一排的是吧？那一排的房子。OK， 上面那一排差不多都在500万左右，那这一排呢，差不多300-400万。这边大概是370、380。370、380左右。对。跟那个比起来好便宜啊。谢谢 Joyce。好，谢谢，欢迎你随时来。谢谢，拜拜。拜拜。So you add another layer to the skin of your heart. No emotion, learn to be an island on the ocean. Rather be alone than be dependent on another living soul that could reopen your scars. There's a crack in the wall where the light comes through, and I wanna see it all from a close-up view. So let's uncover me, and then let I uncover you. Baby, let's uncover me, and then let I